T， 你想送我什么？我送你什么呢？送你这个吧。MT， 你竟然送我坐骑？是啊，就因为你买的礼物。你哭什么？心疼钱呗。不管怎样，多谢大家送我的礼物，我一定会好好珍惜的。哎呀，让我看看你今天的收获吧。真想看。好。哎，我在那边看到一个宝箱，咱们去看看呗。嗯，去欣赏下风景，养养眼。也就在菲拉斯那一次是你亲自找我的。小时候还找过您无数次。哼，是吗？我不记得了。嗯，不记得最好。哎呀，南斯哪儿去了？怎么还不回来？与其在这闲等着，倒不如叫上棍棍一起去通灵。棍棍是谁？真是在想。算了，太危险了，还是等暗夜男吧。哦，大小姐难道这点勇气都没有吗？太熟了。男的，去就去，谁怕谁？你看，我就说等暗夜难吧，现在谁看怪？俺来，别小瞧了俺。总比没有强，现在这情况，大小姐您就别挑了。俺上了，更好俺。大小姐，快来棍棍啊。什么？我这么尊贵，怎么可能让我奶国足？您当真不来？不奶。看您这么矜持，还怎么打副本？算了，奶就奶，有什么了不起？这就对了，老老实实的，不然给你传网上去。哼，从小到大就没顺利的打过副本。哦，之前打厄运不是挺顺利吗？顺利？就三个人也叫顺利？起码我一次没死。我死了。这里就是厄运之锤，怎么觉得像生态公园一样？哎呦，大小姐您真棒，还知道生态公园。这是嘛呀？这是什么？不知道，好像是术士的宝宝。啊！你们两个没种的男人，有本事来抓我吧！什么？这小畜生居然说我是没种的男人！哎，您非得把屎盆子扣自己脑袋上。什么意思？没什么，您愿意承认我们不反对。少废话，去宰了那个小畜生。是。先清怪，大小姐您要来好阿兰。哎，大小姐太怂了，居然自己跑了。大小姐在这嘞。
大小姐，跟好了，别瞎跑。那安上了。大小姐，来好阿兰。快，无敌。坏了，找我来了。小姐，你怎么还站在悬崖边上？忘了刚才怎么死的了？狗改不了吃屎。你以为同样的错误会犯两次吗？不好，阿兰，快去救大小姐！咦，大小姐呢？我在这儿呢。安挑不住了，咋办啊？掉下来了，但是起码没有死掉。什么浩劫来临在变重生不安的前方，勇气充满胸膛，继续力量不屈的飞翔，生活没有魔掌，走下去别慌张，因为我会在身旁。却发现已经很远，苏醒的闪电，月光开始蔓延，我怎能说一些沾染曾经和挂念，害怕你空虚的脸，紧锁开着守护信仰和尊严，精灵不需指引目光和誓言，却让我们坚强战斗吧，为了相同梦想。什么燃烧是你远程冒险不安的前方，开车模式高扬挺身而出才可以飞翔，什么浩劫来临在变重生不安的前方，勇气充满胸膛，继续力量不屈的飞翔，生活没有魔掌，走下去别慌张，因为我会在身旁。